我的青春大概是坐在教室里翻看课本，抬头张望窗外的云，在操场上疯狂的乱跑，还是在训练房里大汗淋漓，在回公司的车上不小心睡着。我希望未来的自己能够长得更高一些，想要去做更多没有做过的事情，希望自己的青春不留遗憾。我是黎墨，黎墨青春的弧线，未来并不遥远，现在是最好的安排。我黎墨青春的弧线。课桌上面堆满作业，没时间把青春去谱写。谱写。白色球鞋擦了几遍，闭上眼幻想未来的某天。在孤单中间。Hey boy， 给未来的我几封信件。有一天这些梦想都会实现，朝着那一天锁定的航线。我临摹青春的弧线，去拥抱追梦的感觉，越困难就越想要飞。 Hey boy， 我聆听精彩的诗篇，不吝写信中执念，那远方也并不遥远。我临摹青春的弧线。音乐放着，想写首歌，没自信会不会被认可？心想清澈，无暇竞争，骗自己这世界多么平衡。想一段时刻。Hey boy， 请抬头看看这世界。不管有多少困难挡在前面，不轻易妥协。守护着黑夜，我临摹青春的弧线，去拥抱追梦的感觉，越困难就越想要。我临摹青春的弧线，去拥抱。